的老大赖清德说谎都可以面不改色了，我只是跟随着赖清德的脚步继续说谎，要不然你要怎么样？第二件事情我看的真的是更是令我瞠目结舌。一个晚上18万，小编厉害了吧？那个浴缸是什么香精？这个预算不能删哦，删了你一定是中共投入的。我是高层长官呢，我一个晚上住18万，怎么了吗？唬烂说谎这种事情，唬烂说谎这种事情，绿营满巢，上上下下，真的是啊，多到不知道要怎么讲。我为什么敢说多到不知道怎么讲？我用去年夏天的一个新闻先带大家看去年夏天的一个新闻。来，这个是去年的新闻。台南建前团员合影留念，侨委会委员长徐家清亲自带队，要在侨青登东沙岛5天4夜活动，总计16人报名。不过现在徐家清被爆料公器私用，因为16名报名者中15名都是侨生，唯一不是的是他的儿子。专程从美国来到台湾参加活动，那活动一结束，他又拍拍屁股回到美国。那这样的报名系统跟资格说明，摆明了就是为了徐家清的独生子特别钻漏洞跟开后门，是确实的图利跟贪渎。点名委员长图利自家人，看看当时的报名表，虽写明以非陆港澳籍的国内大专院校在学侨生为原则，但有例外开放3种身份可报名，而徐家清的儿子就符合其中一项，可能会造成大家的观感并不是那么好，因为毕竟这是政府有补助的一个经费跟活动。体验东沙岛活动，海委会已举办多年，没想到侨委会首度和海委会合作登岛就惹议。不过当事人徐家清仍在国外出公差，无法取得回应。而说到徐家清对儿子保护小心翼翼，倒是他的美国籍照。这个新闻说无法取得他的回应嘛，后来的回应是什么？我给大家看，我也不晓得该怎么形容，无耻到了极点。前面这个我就不讲了，那个新闻讲得非常的正确。徐家清呢那时候的回应是什么？乌龙爆料扭曲事实，说这个是乌龙爆料扭曲事实。这个是徐家清他的说法，这是去年夏天的事情。我们来看看最近这是不是乌龙爆料？是不是乌龙爆料扭曲事实？来再来看。2025年8月，侨委会委员长徐家清跟多位在学侨生参加侨委会活动，登上东沙岛，但照片中其中一位不是侨生的，就是徐家清的儿子。去年他遭爆料开后门，增加条件，让爱子资格不符合也能登岛。去年徐家清直言是乌龙爆料，如今吹哨者公布监察院调查结果。经过快1年的调查，监察院函文写下，经过6月17号的廉政委员会决议，徐家清关系人参加2025侨青东沙生态体验营，核定有违反公职人员利益冲突回避法第6条，将依法裁处。一开始我们根本不知道有一个学生是侨委会主委的儿子，当下搞得所有的工作人员压力很大。这个案子监察院前后调查了半年，甚至我们的同仁压力大到快要疯掉，因为一个人的自私，让其他完全不知道的公务员承受很大的压力。裁罚的部分没有啊，收到函文没有啊，我还没有收到任何文件。原先徐家清一度否认，不过摊开去年的报名表，似乎就是因为我说没有啊，没有啊，我还没有收到任何的文件。是什么？6月的时候，监察院就已经发公函裁处了。8月的时候，徐家清还继续装蒜，没有啊，我还没有收到任何的文件，不断的说谎，说谎又怎么样？我心掉流的呢。我们的老大赖清德说谎都可以面不改色了，我只是跟随着赖清德的脚步继续说谎，要不然你要怎么样？要不然你要怎么样嘛？就好像他被人家检举，花了一拖拉股纳税人的钱，在那边爽爽的，那是几日游啊？20几日游还是30几日游？说这个不能公布，都是机密
哇，原来去拿纳税人的钱，过得爽歪歪的哦，去吃甜点、去看电影，全部都是国家机密。我老实跟大家讲了，徐家清做的事情不是只有违反公职人员利益冲突回避法而已啊，还有违反贪污治罪条例的问题。我再说一次，不是只有违反公职人员利益冲突回避法，还有违反贪污治罪条例的问题。那民进党的官员哦，他一样摆出来的姿态说你不爽就去告啊，没有关系，我们就是会去告。我们就是会去告，然后静静的哦，在旁边看着北检哦，看到绿色的光，什么时候膝盖不会软，什么时候会醒过来。那我的答案我也跟大家直接报告：2028年赖清德下台以前，应该都不会醒过来，膝盖继续软，继续跪着。好，2028年赖清德下台以前，都不会醒过来。我也跟大家保证，2028年只要让赖清德下台，我一定让他醒过来。这是我今天晚上对大家做的承诺。我觉得这些人真的在花纳税人的钱，真的是完全不手软，而且胆大妄为到一个我已经不晓得该怎么形容的程度。我为什么说胆大妄为到一个我不晓得该怎么形容的程度？好，来。我再带大家看另外一个我今天看到下巴快要掉下来的事情。说我们驻日内瓦哦，什么15大恶行啊，这一定是他们驻日内瓦那边的人有人看不下去爆的料了哦。但是外交部说要去查，那外交部去查，那我也可以坦白跟大家讲，我对外交部的查我是一点信心都没有我一点信心都没有但是有两件事情检调一定要去查，我先给大家看哪两件事情检调一定要下去查他说呢，这个驻日内瓦的处长花了台币13万购买每一盒逾2000元的高价巧克力送给国内各界人士，事后为了规避核销审查，要同仁请店家将账单拆成多张，分由不同预算科目支出，以降低各张金额，并在支出用途谎称部分是送给友邦官员或公办公室待客，试图合理化支出。就这个部分，有立法院该去查的部分。什么叫立法院该去查的部分？原来买巧克力，买高档的巧克力送人，还可以从不同的预算科目支出从哪些预算科目支出？请立法院去所知，叫外交部说清楚讲明白。你从哪些不同的预算科目？现在立法委员在审预算都审假的，你以为你在审预算？你在审的预算都假的，因为呢，不同的预算科目我全部都可以拿来留用买巧克力。你审什么预算啊？你审什么预算？但是你在立法院里面，你只要敢碰预算，你一定是中共同路人。你要阻止什么？我国的外交，你一定是配合着中共要打压我们台湾在国际社会的空间，所以你才会删外交部的预算。小编这个话有没有很熟悉？超熟悉的啦。你敢删外交部的预算，你一定是什么？你一定是中共同路人配合着北京打压台湾国际的生活空间。这些立委以为他们在审预算，结果审的预算科目全部都是笑话，因为不同的预算科目都可以拿来买巧克力。那就请外交部说清楚讲明白，有哪些预算科目的钱拿去买巧克力，这第一个事情。那第二个事情也是立法院要查的，送给国内各界人士，到底送给谁啊？到底送给谁？那第三个部分呢，就是北检要去查的。什么叫北检要去查？在支出用途上谎称是送给友邦官员，这个是明确的什么？这是公文书登载不实。前一阵子民进党不是一直在那边说什么本篇笔是伪造文书，那个叫做我是不晓得是完全没有刑法的基本知识，还是什么，还是根本就是坏，我是不知道是蠢还是坏。
连那种都可以用伪造文书要去扣人家罪。来，民进党的人看过来，什么叫伪造文书？这个才叫伪造文书，在公文书上面登载不实，可以吗？这个才叫做伪造文书。第二件事情我看的真的是更是令我瞠目结舌。他说呢，请饭店把国内高层长官的住房从每晚1500瑞士一个晚上6万块升等到4500瑞郎，一个晚上18万，可以吧？我要拜托立法院，你一定要问出来。这个是哪位去住的房间？我一定要拜托立法院去问出来，这个是哪位住的房间？一个晚上18万，小编厉害了吧？那个浴缸是什么香精？一个晚上18万，到底谁去住的？这个预算不能删哦，删了你一定是中共同路的，听得懂吗？上行下效，我们的徐家清都过得爽歪歪了。我住日内瓦很辛苦我去日内瓦更辛苦啊！我去日内瓦看他们一趟，我是高层长官我一个晚上住18万，怎么了吗？难道要出6万的吗？难道要出6万的吗？哇，你非常非常会，你明天可以那个递履历表去民进党中央党部了。嘿，小编有没有发现你跟错人？完全没有前途。好。那更好笑的是什么？他说呢，企图将每晚3000的差额灌到外贸协会智慧医疗展的策展费用。这个又是另外一个非常典型的伪造文书。这个才叫伪造文书。挺民进党挺到已经丧失理智的人，我可以跟你讲，这才叫伪造文书。到时候外贸协会就好好的跟大家解释一下，原来智慧医疗展的策展费用是要拿来住18万的旅馆。这个也不能删啊，你阻碍台湾发展智慧医疗。